喂？ 听到了吗？ 你儿子在我手上。 你有24小时， 准备100万， 你报警， 我就杀了他。 我把户头的钱都拿出来。 有个人说他绑架了我的儿子， 那就是你吗？ 我打给你？ 他只是个德士司机， 人家却来找100万。 五个星期内还清， 每星期28千利息。 钱有了吗？ 玉郎第四道5点， 30分钟， 最好不要报警， 我会一直盯着你。 下楼， 把机械停车场， 30分钟。 我的儿子到底在哪里呀？ 我们重新开始， 多准备50万， 你每拖一天， 我就送你多一瓶。 一个没有了孩子的父母，他不配有名字，因为他没有负起责任保护他自己儿子。我就是这个人。